国立空中大学在民国75年创校，到今年刚好满31年了。校方特别邀请到了教育部的长官、历任校长一起来欢庆空大31周年校庆，同时举行校史馆落成启用。一张张老照片，还有许多珍贵的资料，见证了国立空中大学创校31年来的点点滴滴。现在这些珍贵的文物都能在新启用的校史馆看到。空大是一所不同形态的大学，是一个远距教学为主的大学。那成立31年来，这个校史馆里面收集了所有的有关校史的典章文物制度。那它也彰显了空大悠久的历史，也典藏了我们大家共同的记忆。那延续这样一个传统的话，我们会继续努力，让空大成为一个华人终身学习的数位典范大学。空中大学特别在这一天庆祝31周年校庆，邀请了教育部终身司司长亲临现场，司长勉励大家继续努力，让人人都有受高等教育的机会。那我们也看到空大在整个教学设备的更新，提供视讯跟远距的一个很好的学习服务，那提供国人不受距离、不受时间的一个限制，随时随地都可以来进行依照兴趣来进行学习。我想这是相当重要的一个场地。我们恭喜空大生日快乐，也期许空大在终身学习的社会来临之前，能够扮演好很棒的一个学习的基地跟角色。新成立的校史馆虽然空间不大，但是里面摆设了很多珍贵的资料，也设置了可以上课或是办活动的空间。另外还有数位校史馆，让民众直接上网点阅。记者方建凯、林景瑜，泸州采访报道。